果然，多肉还是需要好看的花盆才能更加的凸显它的颜值。今天呢，要给几颗多肉上一下盆。我这里最近的温度呢是23度到29度，有个别几天的温度呢是32度。经验不足的小伙伴呢，就不要上盆了。这是我选的四个特别喜欢的花盆，搭配起来看一下。这颗冰玉呢，我给它搭配了这个粉色的宽边的小花盆。这个盆的容量很小，所以它控养的效果非常的漂亮。这个呢是一颗青红仙子，之前是花了3块多买的，现在养大了一点。我给它选择了这个像花坛一样的盆，因为青红仙子呢，它有一点点像荷花的感觉，所以和这个小花坛搭起来呢，有一点点别致。这是一颗篝火，我选择了一个素雅一点的，因为它到了秋冬以后呢，出的状态会非常的红，所以我选择了这种浅色系的花盆。这个盆呢是它们当中最复古最高大上的，所以我搭配了这个双头的最终幻想。它外面的这个釉层特别的亮，所以搭配起多肉呢非常的提气。这个双头的最终幻想我种了有2个月，之前是路过开箱和上盆的，现在已经完全覆盆了。那移盆的时候呢就不需要给它修根，只要把多余的土扒掉一点，直接上盆就可以了。一般来说，我们家里自己种的多肉移盆呢，我都是不会给它修根修得很彻底的，一是种的时间比较短，二是它这个根系还都比较鲜活很健康，不像那种种了3年以上的呀，它那个根系啊枯死的比较多，所以是需要彻底修根重新上盆的。这种移盆的多肉怎么浇水？一般来说我会在3-4天以后再给它浇水，就是避免在移盆过程中呢有轻微的伤害到根系。夏季呢也不需要大水，能让根系喝一点水保住就可以。这颗冰玉呢本来是一颗水培的，但是最近手里的花盆呢都比较好看，所以还是决定给它换一个好看的房子吧。之前我有水培改土培成功的，有一颗菲欧娜现在已经完全覆盆了，等有机会呢把那颗拍下来给大家看一下。但是水培改土培呢，这个根是必须要修的。金红仙子，我太期待它和这个盆的搭配，然后秋天能呈现给我一个什么样的惊喜了。我们在选盆上呢，一定要选择透气性好的，然后底孔比较大，这样它的流水性比较好，而且要选择多肉和盆大小匹配的，这样在它浮盆以后呢，你秋天控养出来的多肉它上色会比较明显漂亮。最后的这一颗呢是篝火，之前也是水培来着，现在被我修过根以后，你们看见这个根系上已经长出新的根系来了吗？它已经发根了。水培的多肉想要改土培呢，它的根系一定要剪掉，因为你不剪掉的话，那个根系在晾干以后它是粘在一起的，那这样它会影响你发根，新的根系是不容易长出来的，而且它很难浮盆。这一盆的搭配我还挺喜欢的。果然，多肉还是需要好看的花盆才能更加的凸显它的颜值。今天选的这些小花盆我都太喜欢了，而且每一颗我觉得搭配的还都挺满意的，大家觉得好看吗？